竟然是他的女儿耶。然后他才发现说，是因为妈妈都会把全家的照顾，不见得是妈妈没有任何性别的意思，而是那个案例里面是他的太太喜欢把全家各种的照片、小孩子生长照片啊、亭亭玉立的照片放在那个 FB 上，然后竟然他女儿的照片也被害，然后就放到一些色情的图档上面。他就跟我说，后来他就跟他的太太说，家里的一些照片在处理的时候还是谨慎，所以我们后来就把他这个故事拍出来，那也是真实的，很夸张哈，文本霸凌。那当然另外一块就是我们大家可能以后有机会都要写一些教案或论文，那这当中会不会有人没有经过你授权然后就用，这是文本霸凌。再来肢体霸凌，我想我们在座的一些老师们都会很清楚，还有关系霸凌，那性霸凌我们刚刚也有看到哈。那再来就是逆向霸凌，就像我刚刚说的那个女生叫做鸡排妹，那是一个逆向霸凌，但是没想到造成并没有解决问题。那所以当在社区里面碰到这样的问题，当然我们去要能够相信说，其实这就是一个资讯社会会出现的一个碰撞，就像人跟人之间走路也会碰撞在一起。我认识一个学生，他跟我讲，他那个现在大学长得很标志这样，那这个女孩她就说，老师其实我的好朋友都是男生。那我想说怎么这样，那当然她就说，因为她在国中的时候她的同学就有女生，就是可能因为总是班上还有隔壁班有男生嘛，那女同学喜欢那个男生，可能那男生可能就很喜欢这个女孩子，那这女孩自己搞不清楚状况，因为神经大条。结果呢，那班上的女生就很气，觉得这个女生影响到隔壁班的男生不喜欢自己，那所以就伙同其他的同学就是对她产生关系霸凌。那她心里非常的难过，然后就跟她爸爸讲，因为她妈妈没有跟她生活在一起。那她爸爸直接的反应就是说，一定是你言行不端庄啊，不然为什么同学别的同学没有这样，就只有你这样。那所以后来她在她造成她甚至她就觉得很痛苦，因为没有人了解她。那时候是国一，他说还好到国二下的时候，那个专门欺负他的那个女的主谋转学了。那但是呢，自此之后他就觉得他跟女生总是有一点隔阂，他觉得跟男同学比较可以沟通，因为他觉得女生常常没事就要吃醋，他觉得很奇怪。我不是在有性别歧视，请不要误会，我是说那个案例造成一个人的人格歧视是这样，就是因为他的父亲并没有去同理理解说他的女儿并没有真的有什么问题，而是也发生了这样的一个不愉快的经验。那再来就是我们不断要去调整我们的一些政策，好让通报成为意识。那由于面对支持受害者调查个案转给正确的一些机构，那当然家长的这一块我在这个上面也有。那我们谈到媒介经验的分类，就是有很多人认为媒介就像是真的面对面的沟通，那还是只是把它一个中介传播，还是它只是一个被动的互动，这是我们在跟我们可能服务的学生要去让他去理解，因为他觉得他已经不叫做虚拟世界，他就叫做赛博人。赛博人就是 cyber 哈，他觉得他就是赛博人。赛博人就是他真实生活跟虚拟生活实际剧情是串在一起的，这是年轻人现在的生活，也是我们成年人常常有的生活。那到底这里面的媒介经验，我们是把它当成等同面对面，还是中介，还是一个类同的媒体世界，这个是我们可以去看的。